不久之前，最经典的一版三国电视剧1994年的《三国演义》突然又成了网络议论的焦点。因为关羽的扮演者陆树铭老师因突发心梗去世，享年66岁。这个在自传中写到：“我素关公，关公素我”的人，为我们提供了最原始、最经典、最有代表性的关公形象，红脸长髯，不怒自威。而扮演关羽这件事，也改造了他的人格。如陆树铭老师自己所说，犹如为自己身上注入了一种厚重的东西，这种东西可以给你力量，给你智慧，也会给你一些启迪。陆树铭老师去后，网友感慨道：“世间再无关云长。”然而从三国时代的关云长去后，直到今天，在漫长的1800年里，关云长不仅存在，而且始终常存在中华文化之中。若从成败的视角看，关羽即使是英雄，也是一个失败的英雄。若进而从胜者王侯，败者寇的视角看，关羽似乎并不值得称道。然而，从古至今，关羽便在人们心中占据着足够的位置，以至于他几乎脱离了历史上的人物形象，成为一个被人膜拜的神灵。为什么中国人都如此崇拜关羽呢？蜀汉名将关羽去世后，被民间尊为关公，历代朝廷对他也多次褒扬追封，最终被崇为武圣，与文圣孔子齐名。但从军事的角度看，关羽一生的真实战绩并不佳，这一点与《三国演义》等文艺作品的描述很不一致。在《三国演义》中，关羽参加过的战役和战斗有32次，总体战绩是23胜5平4败，剔除平局因素，胜率高达85%。不仅在三国时代，放在整个中国古代史的战争里，这都是相当值得骄傲的成绩了。但根据对《三国志》等史书的梳理，关羽亲自参加的战役和战斗大约有17次，总体战绩是4胜1平12败，剔除平局因素，胜率仅为25%。获胜的4次战役中，曹操指挥的有2次，周瑜指挥的有1次。换句话说，4场胜仗中的3场都不是靠着关羽才获得胜利的。而在战败的12次战役中，关羽有2次被俘虏。这其实不奇怪，关羽一生大部分时间都追随着刘备，作为三足鼎立中最弱小的一股势力，他的事业起伏波动很大，经常处在逃命中，打败仗情有可原。但这却并不影响关羽成为一代名将。《三国志》称关羽是万人之敌，为狮虎臣。曹操手下许多重要谋士在当时就评论过关羽，认为他很勇猛，不仅勇冠三军，而且勇而有义。与失败的关羽相比，成功的曹操和司马懿在人们心中的形象反而暗淡了许多，甚至有许多负面的色彩。和关羽相同命运和待遇的还有诸葛亮。诸葛亮5次北伐均告无功，《出师表》中所说讨贼兴复之效并未达成，这都是无法回避的事实。但从古至今的人们从没有拿关羽或者诸葛亮的失败说事，更没有以此诟病诋毁他们。罗贯中的《三国演义》固然引发了人们对蜀汉势力的普遍同情，但更重要的是，相对于结果，那时的人们更看重动机、意志和过程。曹操俘虏了关羽，于是有了流传千古的成语“身在曹营心在汉”。无人在意曹操的大度，反而成就了关羽的忠心和威名。司马懿占领了蜀军大营，蜀中百姓反而嘲笑说：“死诸葛能走生仲达。”因为失败者的人格魅力，成功者的成功明显失色了很多。英雄一词据说最早出自东汉班彪所作的《亡命论》。班彪在总结汉代立国经验时认为，英雄陈立、群策并举是刘邦成功的关键。汉末刘绍进一步提出：“草之精秀者为之英，兽之特群者为之雄，故人之文武贸易，取名于此。”现在人们谈到英雄，要么指安邦定国、建立功业的领袖，要么指扬名疆场、保家卫国的勇士，要么指除暴安良、行侠仗义的侠客。不管是哪一种人，能被视为英雄的，通常都与成功、成就、贡献一类的词汇相关联。汉末三国的英雄观却不一样。效力于曹操的王粲写了一部《英雄记》，里面既有曹操、刘备、孙坚这样的成功者，也有袁绍、吕布、公孙瓒、刘表这样的失败者；既有周弼、武琼这样的侠客，也有丁原、韩馥、臧洪这样的悲剧人物。王粲的英雄观不以贵贱论人，更不以成败论英雄。所谓英雄，就是各类精英的总和，只要他们能因时而动，有信念，有追求，有奋斗，无论最终是成功还是失败，都值得称道。人们喜欢关羽，显然与他的战绩无关，更多的是他的勇敢以及他忠义的精神。
比如他能在万马军中毫不畏惧地冲向敌阵，将敌人的主将斩于马下；再比如他一生坚定地追随刘备，无论遇到什么样的险恶处境都不改初心。当年在许县，他受到曹操的后遇，仍不忘刘备，冒着风险去追寻。正是这种勇敢与忠义，关羽才受到人们的推崇和称道。在陆树铭老师饰演的《三国演义》中，败走麦城那场戏，气温零下9度，陆树铭迎着漫天雪花敞开衣服。在剧中，关羽就要在这场戏中死去。想起关公的际遇，陆树铭一时悲情难抑，跪在地上磕了3个头。当他转过身一看，眼泪顿时滑地流了下来。那是他一生都不会忘记的场景。后面的工作人员都跪下来了，他们跪的是关羽，跪的是英雄。三国的魅力就在于，他没有迷失在丛林法则中，在这个浪花淘尽英雄的时代里，却不以成败论英雄。因为如此，才有了那些让人感动的人和那些有温度的故事。